大家好，我是风静，然后现在在茂陵，刚刚从那个霍去病博物馆出来，然后现在准备去卫青墓。这是一条小道，这个墙是博物馆的那个墙，从博物馆出来之后，这边这个小道，然后去卫青墓。其实很奇怪，它这个卫青墓和霍去病墓相隔得很近，然后这边卫青墓的话基本上就没有得到很好的保护，但是刚看很多游客还是往这边来了。这个就是卫青墓了，它隔壁就是霍去病墓，就一墙之隔呀。卫青墓也是1984年的时候立的这个碑，汉大将军大司马卫青，现在还有也有人在这边祭拜啊。好多游客看完霍去病墓直接就来到卫青墓了。这两边又是那种酸枣啊，整整齐齐的全是酸枣。抖是抖了点，但是还好。我现在在这个地方就是卫青墓的墓顶了，然后那边就是霍去病的墓，一墙之隔。然后但是霍去病的墓占地面积只有5800多平方米，但是卫青墓的占地面积就8000多平方米，但是卫青墓却现在没有得到一个很好的保护，也不知道是为啥。那边那个就是汉茂陵，就是汉武帝刘彻的陵墓。像那边一排全部都是那个陪葬墓啊。你像这些没有被圈起来收费的墓，有很多家长带着小孩来，但是那个霍去病墓的话里边因为是收费的，看卫青墓的这一路，这两边啊都弄不好就被扎了，好多人来。全部都是带刺的，你看这个根本就没法过呀。哇，捡这个一路扎着过来的。像这边不收费，真的是反而还有很多当地的人，然后带着小孩然后过来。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，然后咱们下个视频见。